在这里讲一个，讲一个操作吧。比方说，再讲多讲一点，就是如果说我们在执行一个语句的时候，它报错了怎么办？比方说这里，我们呢还是有一些语句，比方说我们这里有一个语句，先暂时不管我们这个语句是什么。我能把这个句运行过来。哦，对，在这里呢，给大家介绍一下，因为上节课的时候我们讲到说，函数中呢，我们讲到那个断言函数的时候啊，比如说 cert， 比如说我们10等于20，这个时候呢，它就会给我们的是吧？怎么可能？就是我们运行一下呢，它会给我们报一个错。这个报错呢，是程序员呢，就是我们在编写代码的时候呢，我们自己调试用的。那么我们昨天呢，可能漏掉了一点，就是我们讲那个说捕捉异常。这里给大家补充一下，因为今天的时间呢还可以补充捕捉异常，就是一旦程序它出了错了，这个错呢，一般是因为用户的输入导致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呢，怎么呢捕捉异常？它的写法呢，就是这样 ，try， 然后我们这里是写我们的 do something。我们正常的代码 except， 这个时候呢，我们这里呢就可以捕捉我们的这个异常。比方说，我这里。我捕捉一个什么意，我要写一个能够出错的操作，比方说要定义一个 A 等于 10,B 等于 A 加，是不是我要加一个字符串 hello， 一个 int 型的变量加一个字符串，它会怎么样呢？它会报错。这个时候呢，比方说我把这个操作写到外面，写在我的上面，这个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它用这个红色线呢给我们报错了。这个位置呢，就是说，它呢就是说，我们的程序啊，如果遇到这种错误呢，它就是程序已经停止运行了。这个时候呢，它会给我们弹出我们的错误，就是不支持字符串类型和整型呢进行加操作。但是这里呢，我们的程序是怎么样的呢？我们的程序是正确执行的，我们的程序呢并没有崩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已经把这个异常呢给捕捉住了。except 就是说捕捉那个我们的异常。这里呢我们的 exception 呢是我们 Python 中的这个异常的类。它呢就是说所有的异常只要你这个 try 语句里边出现了异常，它呢就会在下面呢把这个 exception 呢给捕捉得到。捕捉到的时候，这里呢我们做了一个操作。是我们打印这个 E， 同其实呢，我们在编程的时候呢，我们尽量是说你要捕捉你很清楚的异常，比方说我们这里那个是它的异常呢，其实是 type error， 是不是 ？print E， 是吧？到最后这些其他的异常呢，比方说一些未知的异常呢，我们应该是不捕捉的，是不是？这个时候我们应该用特定的异常来书写，这就是我们的捕捉异常。那么这里呢我们就用到了是用到什么地方呢？用到我们这个操作。比方说我这里呢我写了一个思考语句，先暂时呢定下呢它不知道是什么，然后呢我们去执行了。比方说我瞎写，我说 select all from 一个表格，我要定义 hello， 但是 hello 呢这个表格呢是不存在的啊，大家可以看到它报错了。报错呢说 examination 的 hello 呢 doesn't exist。 如果说我这里执行呢，比方说 one， 这是第一条语句 two，
在执行语句的时候啊，往往我们是多个语句呢共同执行的。比方说，此时呢 ，insert into 我们的 class 是吧？嗯，这是定一个，再增加一个，然后是 values， 我们的这个叫什么呢？叫高，一定要注意这个字符串的书写。高一15万，这个时候我们对对外面呢应该用个双引号比较合适一点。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这里呢要执行的两条语句，这里呢是 urso.use 啊。Here，to， 这里呢，我们给它这个交换位置。我们呢，先运行我们的这个插入语句，就是扩展的给大家讲解一点哈。这是我们先，哦，这里呢，我不改，我们把它的位置呢换一个。这是 one， 这里呢是 two。大家可以看一下。它依然是报错了，哦，它报错了之后呢，我们这个整个的程序呢，运行到这里的时候呢，它就不运行了。一般情况下，我们在执行错误的语句的时候呢，我们一般是要执行一个回滚操作的，比方说是这样的。如果说我们这个刚才举的那个例子呢不太好，比方说我这里呢我要插入一个操作，是不是插入一个操作，我们这个依然是用，我要这样解释更好一点，用几个 SQL， 我们要执行一个语句，然后呢我们提交，但是呢我们下面呢我们要依然进行一些运算或者是一些操作，但是我们的操作呢要跟我们的数据库啊是同步的，比方说我们要打印一个什么高一十五班吗，这个时候我们执行操作，如果我们比方说啊，这里我们我们要执行，或者说是我们要依然呢要 do something， 我们执行一些操作，我们如果我们在执行这些操作的时候呢，如果出错了，我们希望我们这里执行的语句呢其实是不执行的，但是到了我们这个地方呢其实已经执行完毕了，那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用 db 点 rollback 这个操作来回滚我们的数据库操作。比方说，我们这里我们故意写一个是吧？写一个十，我们写一个十加，这样我们等于是定一个变量吧，叫 errorarrow 是吧？定一个变量。如果我们这个时候呢它没有，我们可以打印这个 E 哈，先打印个 E， 我们现在呢我们是执行这个语句，发现呢它没有报错，没有打印，说明它没有执行这一步，这时候呢我们看一下数据库里呢有了我们的这个高一15班，为了区分呢我们这里加一个6 16班，我们这里呢加了个 error 是吧，我们执行了一句呢，说明它把我们的错误呢打印出来了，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看一下 image db， 这个时候按理说我们这个地方是不应该，应该是给我们发生了一个回滚的一个操作的呀。db.commit.rollback 这个怎么又出现了问题 ？error 是。db.rollback
看一下啊，如果这个问题现在遇到问题的话呢，这个我留到课后的时候呢再给大家去讲解一下。七百六百，再运行一下，看一下，再重复，的确是到这里了。哦，把这个语句呢，如果这里是没有执行的 ，rollback 重新语句。这个问题呢，留在这个这里有一个问题，我留在以后的时候呢，我自己我下课后呢看一看一个遗留问题，给大家解决一下这个问题，它为什么没有回管啊？下面呢，我们就先暂时跳过这个问题，就是回管失败，数据库局部操作呢？回管失败，回管操作呢，其实就是说我已经执行了一些思考语句了，但是在下面有一个呢，我执行的多过，或者说我遇到一些问题的时候呢，我前边呢我已经执行过呢，我不想再执行了，我就因为我就它是捆绑在一块的，其中有一个失败呢，那就对所有的呢全部失败，这个时候呢我就应该执行一个回管操作。课后呢我再给大家解决一下这个问题。下面呢我们来开始看一下我们的这个爬虫。今天呢我们就是来爬一下我们这个什么呢，我们的这个今日这个链家。大家可以看到哈，我们在选了我们这个链家网这个首页之后是这样的，我们点到租房。租房之后呢，我们会看到它下面呢有很多很多的这个什么呢，住房信息，这些信息呢都是呈现在一个页面上的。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我们要做的呢是抓取这些页面信息，但是更多的页面信息呢是存储在每一个租房信息的它的具体页面上的。你比方说我们要这房租是多少啊，面积啊，楼层啊，地铁呀、啊，这些呢都是在这个左边呢存在着的。我们呢想把这些数据呢都给拔取下来。这是呢因为数据库这个，因为什么呢，前面呢我们讲过了数据库了，后面呢我们就写一个爬虫，然后存储到我们的数据库中就可以了。那数据库中就可以了。这里呢，那么下节课呢就是今天呢就是第三节课呢先到这里，下节课呢我们正式开始编写如何去爬取我们这个链家网租房信息的这些信息。好的，大家同学们先休息一会儿。